你吃不胖的小姨妈来喽，看我们今天吃什么？云南本地的猪小蹄儿。不能少了我的快乐水水水。舒服啊，哇！先吃哪个？我儿子闹腾着吃猪蹄儿，终于做出来了，可是我自己真的是忍不住了，先吃这个。哇，这猪皮 Q 弹 Q 弹的。已经煮得超级嫩了，入口即化。骨头上的肉肉都要啃干净，油光锃亮的。女人都说这个玩意儿美容，那我就来尝尝。就一个字，酸。老有嚼劲了。看这油亮油亮的猪皮，绝了！一口就给它撸完，就这无与伦比的美味。骨头端的筋才是最有嚼劲的，都把肉肉扒拉干净。我的天哪，虽说是猪小蹄儿，但这个肉也太满足了吧。我的家里还有这么些猪蹄儿，快来我家吃猪蹄儿啊。吃完大餐之后别忘了吃一个这个。有知道这是什么的举个小爪爪。哇，太舒服了吧。关注我，你说吃什么我们就吃什么。